要说咱们这个庐山县搞这个服务区318的这个露营地，是真的是为人民服务啊，真的是造福这个咱们自驾游的朋友。有水有电，还有这个充电桩，还有停车场。但是有一点要批评一下啊，这个卫生间。这个318这个古道上不可能只有白天有人啊，你晚上你也给人家弄个灯光。这明明有灯，但是它是这没用的，这个是没用的。哎，这什么声音啊？这是里侧，我先看一下，南侧是没有人的。它有灯，但是不开。你这个，应该是说句不好听的，咱庐山县发展旅游不会差这点电费吧？是不是？19号有人？哎，有人吗？请问有人吗？现在是晚上的11点多，又没人了。请问有人吗？我看一下啊，哎，我这个灯光怎么弄的？这什么声音呀？是这儿传来的吗？我天呀，你这不是浪费水吗？这是！哎呀，我真的是服了，这怎么回事？哎呀，我不知道该怎么样控制这个东西。等一下啊，等一下，我看一下有没有办法控制一下。一晚上来解了2次手，发现是出现这个问题。我终于，因为这是女厕所，真的不敢进来啊，这接的女厕所，我听到这声音很异常，你知道吗？沙沙的，你看真的是浪费国家的资产。咱希望那个什么，希望咱们这个。这个树立良好的文明窗口形象，做到尊老爱幼、乐于助人，尽可能为入厕人员提供便利。这个，哎呀，这也是，哎，关掉，再洗一下手。你说这个浪费这么多的水，这管理员。咱不说管理员找个工作也不容易。这样吧，就是说里边很大的声音，但是这说应该说了好久了，估计是，你看都生锈了，还也没人管。还有这个说，现在很难看到这，应该是水管漏了，看不见，应该是没关还是漏了。等一下，我现在把这个摄像头调到最大，看一下，它不是漏水了，应该是没关，那水一直在流。哇，这浪费多少水啊！但看不见是哪个管子在流，但是肯定是在漏。这也进不去，进去的话就再关一下。这多浪费啊！这一天24小时，这多，哎呀！看这样子，不知道留了多长时间了。你看这锁都生锈了，太浪费啊！等着管理员来了问一下他，也不知道有没有管理员，一直锁着的。咱这个有关部门，文旅部门或者公路部门，能不能把这个灯光弄起来，是吧？晚上人家都来方便一下，还像我这样，还得挎着。腰上挎着这么大一个电灯，不是每一个驾驶员都有电灯的，是吧？不是每个驾驶员都有这个灯光的。咱这个好事做好事做到底嘛，
既然这是一个福利性的公路服务区，为人民服务的，那就把这做到底啊！晚上给弄个灯光是吧？停车场弄个灯光，这是什么人扔的这些东西，真的是让人厌恶。你看整个停车场应该是有灯的吧？服务区一般来说怎么可能没灯呢？你这个停车场没灯可以理解，但是你这个卫生间还是要有个灯的。说实话，这个地方呢，现在已经成为318国道上一个重要的露营地，来来往往的人呢，口口相传，他也会把咱们这个庐山县文旅啊、庐山县有关部门呢，对这个318路上的游客的这种服务和温暖带回到全国各地。所以啊，我就也建议咱们这个庐山县有关部门吧，这应该是归庐山吧，这是非监管的。希望咱们庐山县的有关部门呢，能够重视一下这个问题，解决一下这个问题。感谢，非常感谢啊！因为这个318这个国道的旅游呢，已经作为咱们中国公路旅游最重要的一环，而庐山县呢，跟这个雅安市呢是必经之路，所以未来的318国道的旅游必将是重中之重，也要抓住这个机遇，促进咱们沿途各大城市、县城、乡镇的发展、旅游发展啊。一家之言如有不对，敬请原谅，谢谢大家。